這一個夜，有一個人坐於窄巷，呆望門窗，兩手揸着吉他歌唱，腳邊一紙破舊皮箱。這一個夜，那一個人，眼光裡面藏着回想，吉他線上滲出了愁，歌聲大亮，他亦在唱，為何仍然未關窗口的空間？為何常常要風中慨嘆？何時才能習慣孤單的孤單？何時才負滿空虛讚嘆？